六，最殊胜的行为即是与世俗人相违。爱民爱面子的人就没办法修行，他认为别人这样我也要这样，就卡在这个传统的礼仪啊。那佛陀是反缘起的，反缘起的，不是随顺世间，所以当然是随顺众生的心。这个随顺是为了利益他，他自己的法的原则不改变啊，不染于世间，然后呢利用这个世间去帮助众生。但是你又不能同流合污，但是你在同流合污的过程是要度对方，可以，而不是污染在这边。所以有时候学佛者所谓的孤独、出离心、空性，有一点置身事外的，置身事外。但置身事外的客观去关心对方，而不是像各位一般我们在家人是，你是我儿子，你是我先生太太，这种强烈的关系反而会对立。你讲永远做客人，好不好啊？这个世界没有一样属于你的，你包括你生的儿子都跟你的想法不一样的，你也可以去啊，但是你置身事外的，然后去关心他。我只关心，但是你可以接受，你可以不接受 ，OK， 随缘。你不要讲说，我一定要改变你，你也可以去。为什么这个世间有这么多人事物，这么多事法界众生可以关心的，你干嘛要卡在这边？这不要这么说啊！佛陀的习惯，我尽力在这边五分钟，但是我等一下就放下，因为没有一个地方是属于你的啊！但是不要跟世间人的想法一样，世俗人、世间人的想法是拥有、占有啊、掌控，但是我们是放下、慈悲这样的。别人不会相信你的，你会觉得说，那为什么大家会这样？所以，但是你不能说大家都这样，我就这样，因为我们的目的不在这边啊。所以佛陀是流浪者，但在这流浪里面，慢慢的去佛度有缘人，这个比较重要。好，那我讲时间的关系，不讲太多，重不重要？要紧哦。我只是说，因为短短这个时间。然后等一下我们做一下合十临斋，然后下午呢我们湛乐法师可能会带着各位念念为了这次肺炎的这个雀瘟神咒，然后大家还要做消灾拔度，可能今天也有放生等等。但是我也很希望各位关心一切，既然各位今天来到新店大明讲堂有缘了，那我们希望整个道场能够发挥圆满的社会功能啊，社会各种，那社会有社会的世间法怎么样去圆满，然后从这里面引导他们学佛，就像我们请人家吃素啊，办团康活动啊，办儿童夏令营啊，办老人关怀啊，办什么演讲啊，不要光在这边，但是我们是聚集人才，以这边聚集人才对整个社会去扩散，人家肺炎都溃散得那么快，我们佛法扩散的不快啊，所以要赶快，所以然后呢把佛法扩散到每一个家庭，透过他需要的时候，所以我们办这个慈悲基金会在每一个地方都希望透过扩散关怀，不见得要拿钱，拿着爱，但是钱送东西，这个关怀是对方最容易接近的啊，但是不要只用在钱，钱只是一个幻化的，目的是给对方关怀，然后接受佛法的加持。当然，这些佛法的加持要靠到我们的态度、心态、感受。所以，一个修行人不分在家出家，要让人家感觉到你有修行的态度、心态，调伏柔软，利益对方，体悟无我，持续的关怀啊，随时随回光返照观察啊，那你要按照佛陀的教法。透过对方来体现自己，透过对方来磨练自己，所以我希望各位发挥大家群策群力。既然跟新店讲堂，如果你在附近方便，你有你的想法，因为我们湛乐法师心态广大啊，然后呢，他一定会接受，甚至我们会，如果你有能力，我们希望我跟湛乐法师说，你来这边拿薪水最好，为什么？用钱是小事，利益众生是大事啊。今天你能够把法会然后推广，你能够把助念推广得很好，你能够把简单的佛法活动推广得很好，那我们来供养你，因为是供养你这个发心，发心是不分在家出家的，
但是千万不要把佛教认为是佛教是吝啬的，不什么都要不要钱的，啊，所以一个有能力的人，我们要好好供养他，让他去发挥，因为他帮助佛教。因为如果一个地方没有好好的善用，那这个地方就浪费了，所以要用各种的方法。所以我在这边也请求各位激荡，如果你有利他、有爱跟慈悲，自然你就会激荡出智慧，怎么样把事情办得更圆满。所以我们现在新的一年，好吧，每几个大中心都成为一个独立的道场，有独立的住持、财务，各种的方法百花争放。我呢变成一个客观者，从这里面学习交流。因为我认为我必须要去开发更多的，这是我的挑战。如果我还活着，但是我认为去接触更多，所以我们这法师大家都跟我跟了很久，然后我都希望大家提升自己，在这提升的过程，因为我们不但还有北部，还有中部，乃至新竹、花莲，还有南部，我们各项作业都要很圆满。所以我们现在在南部有个麻豆护生园，那个土地也算我们买下来，要在那边建立一个根本道场。所以我那天也跟湛勇法师说，希望湛勇法师去那边，因为南部是我们的根据地，以前台南、高雄是我们的根据地。在那边我们要做一个标准道场。这次进来了如来巴塔，那如何把那些做得更圆满的道场，就算里面没有把护生员移走都没关系，可以让南部的信徒，包括市区的信徒做得更好。所以那怎么样去圆满最好？那台北生命道场，我们昨天拜托了湛立法师担任住持，所以我也跟里面的工作人员讲了，让大家互相讨论配合。当然这里面如果有一些问题可以利用到我的，我一定会出面。但是只有一个想法，就是希望他更突破、更进步，就是也希望大家给自己一个这样的责任，对你的家庭、对你的社会有贡献，劳逸之心。但是你透过利他的过程去找到自己的问题，你没有这种利他的过程，你就不会开智慧嘛。没有了利他的过程，你就显现不了自己的佛性。那我想这不是光对我们，而是希望大家一起努力，一起努力，因为每个人就成为你的家庭的佛法的一个光，然后去扩散到你的单位，不管你是上班，不管你是做什么，因为你的改变，一种净化，一种关怀，别人一定会感受到了，一定会感受到了。那我想每个人都在改变这个世界，我认为一个菩提心可以改变世界。你相不相信一个人真发菩提心能不能把这个肺炎给净化掉？相信。就像摩西一样，他的这种对神的信心的大海都可以打开。我想人的意志朝着正面的，你的身体都可以改变。现在已经医生说你可能3个月要死了，但是我发这个心，我要真心的改变，来利益众生，你还可以活30年。所以不但你可以自己，所以我以前刚开始，我有一位善知识道光法师，他跟我说，还说我用转业转业。那时候在家的时候，他就可以。佛教有一句话，可以转业，任何人都可以转，所以他就教我怎么转，摆三昧水忏啊，发心啊，那就转了。所以我转了我的妈妈，我转了我过去的一些亲戚朋友，我也转变自己了。本来我如果按照传统的讲法，我自己还有一点点知道，那36岁我的命就结束了。但是我可以转。那这一次我也觉得我的时间又到了，我又到61，我有这个直觉。所以，但是我可以转。如果当然我要走也可以，只是我现在还走不掉，还不能走，对不对？我走你还会哭。现在还不能走，所以那我只好再30年吧。但是我一定要转，我不能在一个传统的步伐里面。所以我认为新的一年，希望大家有样。但是还好我们有答案在，佛菩萨告诉我们这些经典，你如何来实践？实践《地藏经》，实践《妙法莲华经》，实践《华严经》，而且所有的经典是互通的。我也劝各位不要卡在哪一部经典、哪一部论，
而是你要全盘的接受这些佛教的经律论。我任何一个祖师，任何一个教派的祖师，任何一个宗教的善的那一面，好的那一面，我们都要学，一定很要紧的去学啊，这样你才可以打开。你不能说我永远只是度佛教徒，那对自己，所以我师父对我的交代，不要永远在佛教圈子里面，不要永远在佛教圈子里面。你们年轻人跟我们老和尚讲话人家听不懂，对不对？那你们年轻人要打开触角，特别现在是网络时代，给大家机会，给大家也会伤害我们，也会利益我们，他看你的动机咯。好，所以我们等一下做二十临斋，然后呢，下午大家继续努力，好不好？念一下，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好，那大家，我们会念二十临斋，你可以自由活动。生命的力量来自于爱，慈悲的奉献就仅帮助众生离苦得乐，所以生命电视台带着大家吃素、放生、施食、救苦救难，到处去利益众生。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让佛陀的智慧，让佛陀的大悲心充满这个世间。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大家好，我是食品药物管理处处长吴秀梅。台湾疫情已经渐渐稳定，为着要让民众恢复正常生活，国内也开始推行防疫新生活运动，去餐厅用餐的时阵要保持卫生习惯。那是大家人到店吃饭，爱把联络方式留给餐厅做记录。用餐前哦，爱正确洗手，保持双手的卫生。一菜请用公用的匙甲汤匙。餐厅后面爱照时消毒桌啊，菜单甲餐厅内环境。多重要的食品爱挂嘴暗，手食洗，这嘛是保持食品卫生安全的重点。最后提醒你，若有感冒、拍咳嗽，就赶紧去看医生，好好休困，大家斗阵做好防疫生活，也会当兼顾到舒适的生活。什么是功德？我们常听到念经的功德、放生的功德，意思是只要做这些行为就有功德了吗？功德并不是等价交换。何谓功德？功是修行的功夫，德是本性的本能。无论做了多少善行，都不该执着能有多少功德。因此，你可以这样想象，功德就是自己修行而产生的内心力量，不但能自立，更透过回向利益众生。所以修功德最重要的是要有一片清净心哦。绿度母心咒，嗡达勒杜达勒杜勒梭哈，嗡达勒杜达勒杜勒梭哈。观世音菩萨帮助众生离苦，也现出绿度母的形象。常念绿度母心咒，能断除轮回痛苦之根源，
免除一切魔障。